Thank you.
去啊，你干嘛？我不要啊。走。大的 disc 它会回转，然后你可以看到三维的彩虹。不是，你要待会先投钱啊，不是，是21:10，这样子 ，OK， 好。Thank you.
烫法那么多。这个酱油就比较像粉冰大师，真的好吃，就是好吃的饭，所以这样的一个 set 是很合理的。对，一定要加哦，就咸后咸。嗯，很烫吗？我刚刚看到拿那么多，哦，你看这么凶。你看它这个就是为什么做出来没呢？它这个叉烧比较像是那种。猪肉，对吧？然后就是猪肉，很多。哎、嗯，你跟一样吗？这跟我一样了吗？一样啊，一样的。哦。你不是超市有看到叉烧吗？嗯。对啊。其实如果是这样，我们还没看到我们要想要买那个日本那个面啊，细面那种。哦。在举重打的可能就六七十那一种啊，对不对？看一下，看一下，你要吃蛋哦。啊？你要吃蛋哦。好。很值得啊，我觉得很称职。再加点饭。要炸蛋沾点盐，那个盐好吃。嗯，这其实也可以，就是面衣它还是要调味，用完之后再加一点这种。真的，我跟你去了哦。好。嗯，好吃。味噌汤很棒。所以味噌汤好蛮厚的，蛮不错的哦，我也这么觉得。嗯，像最近很红啊，那个炸鸡不错，我觉得加米好不错。以前没有想过，对，弄完之后，哎，你弄清爽感，对，有清爽感。哎，这个面体跟你面不一样，
我怎么感觉好像是比较黄一点点？感觉我这个比较偏方形的，应该比较偏是这样子的特别吗？我觉得挺好的。我觉得我那个比较咸，味道比较咸，觉得味道比较重，而且蛮浓的。嗯，它比较浓。你要扒一点饭。哎、欸，你吃盐吧，我待会儿。是他们拉面配饭吗？对吗？蛮可以的。对啊，他们也是靠前。你们吊子多少菜？因为他们吊子好脆哦，好奇怪。不觉得？那个叉烧也要吃哦，我忘记吃你这边的，我已经吃两个。好好。但他的叉烧，我就没有这么的，因为他这个虽然有像控肉那种很软，但是因为去过横滨，所以知道横滨的叫。横滨那不行啊，那个人太忠实了。哎、欸，或许也没有什么不行。这饭不错，这饭好喝。嗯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觉得跟一兰不一样，味道上就有明显差异，差一些这样。非常好吃啊。嗯。依然是这种味道。嗯，我觉得依然的销售方式厉害就在于说，他就是专门做这种，那你要几倍，你要怎么调整你喜欢的口味跟他讲，就是确保面条这样子。嗯，对。所以照理说不会有负评，因为这味道是你选的，你如果觉得太硬，那你可以选择。嗯，你如果觉得葱不够，你可以加葱啊。嗯，这种真的是一个没有错误的选择。嗯。